今年是2021年，刚好是19世纪英国摄影家约翰·汤姆生来台摄影的第150周年。当时在传教士玛雅各医师的带领下，汤姆生带着湿版摄影器材与技术游历台湾，让福尔摩沙的美丽景象被世界看见。现在就让我们透过壮游平台，回到1871年，见证他们所留下的台湾版《马可·波罗游记》。4月1日，汤姆生自达波港上岸后，随着玛雅各北上，从浮城乘着轿子出发，进入大木匠的二人首先遇见客家聚落，了解了他们刻苦耐劳、惜福惜缘的精神。4月11日，行经拔马，看见了当时人们如何就地取用竹子、芦苇建造房屋。4月12日，汤姆生及玛雅各进入木栅，了解了路途所见的竹林是早期农村重要的建材以及生活用品。随后行经沟坪，来到甲仙埔，受到当地人的款待，并从伸手班的通婚消息中得知进入内山地区的险恶情势。随后他们跟着平埔族人进入老农地区，沿着老农溪前进，望见了山谷与溪流交相辉映的壮丽绝境。最后他们从老农经六龟山林顺着原路返回，完成了这一趟旅程。这条汤姆生跟着玛雅各走出来的路，事实上是站在巨人的肩膀踩出来的路，是一条由冒险家、经商者、传教师交织而成的旅人路线。而汤姆生在这条路径上所拍摄的湿版摄影影像，记录了当时传教的情况、自然风光以及人文风貌。今年不仅仅是汤姆生、玛雅各来台的150周年，也是他们二人逝世的第100周年。借由这个特别的时间点，我们尝试回应地方社群的号召，期望透过这条重要的县性文化遗产发展观光旅游。因此本团队期望透过地图协作平台协助，以达到4项目标，包含在地参与、时空跨度、数位创新以及推广价值。透过在地参与的资料收集方式，包含实地踏查、访谈以及工作坊了解相关点位。我们以工作坊为例，当相关权益关系人参与完工作坊后，可将收集到的资讯建置平台当中，让地方知识可以被数位化，提升视觉阅读性、趣味性以及实用性。透过写作平台，亦可看见过去、现在、未来不同时空的点位资讯。进入平台后，打开古地图，点开点位资讯，可从资讯栏的网址连接至照片，了解现况。或是点击图片资讯，看到本团队对于此项地点的规划。除此之外，透过资讯创新，达到古今对照、数位记录以及地方创生。进入平台，可以打开1899年的日治台湾全图与现今的资讯地图做点位对照，亦可打开不同年份的地图，包含1922年日治台湾宝图、1944年美军地形图以及近年的航照图，透过不同空间下的古地图了解路径变化。另外，写作者在进入写作模式后，可自行新增点位，将传统社区旅游人工导览的方式数位化，不再是单纯的口述，亦由资讯点位辅助，可透过清楚的经纬度了解位置。最后，以平台作为基础做推广价值，包含故事地图、折页以及网站。进入平台后，点击类别选项，找到汤姆生古照片，可从资讯栏中连接至故事地图，从中深入了解1871年的相关故事，以及本团队对于汤姆生玛雅各之路的观光规划。以平台作为基础，让折页上的资讯包含汤姆生玛雅各相关的景点介绍以及游程推荐，或可点击辅助地图中的坡像图，效仿西班牙圣雅各之路记录每条路段的坡像，
我们希望能够协助旅行的徒步者了解不同路段上山脉的走势，让旅人在旅途的过程中能够更加体会距今150年前他们二人与在第五庄上岛及挑夫带着近百公斤的器材深入内山历险的艰辛。我们期望以地图协作平台作为基础资料库，成为民众探索地方社区的开端，进而产生拜访当地的意愿，与地方产生连结，创造横向与纵向的关联性。最后，让本团队借由寻找汤姆生1871年台湾文化遗产大发现这本书的作者游永福先生所提及的这段倡议，传递出地图协作平台对于这段19世纪国际文化路径的重要性。